第一个先了解，第二去求真求证。这就是透过听闻正法，实修实证。当你真的去求真求证，了解生命实相，了解宇宙运转法则之后，这时候就是所谓的开悟。开悟，然后你会逐渐的把无明去除掉，也就是校正我们那些错误的观念之见，然后你会逐渐的从无明的世界来到明的世界。那这时候呢，你会逐渐的从苦海升华出来，就是所谓的真正的出世间。那从苦海出来，这就是逐渐的活在所谓的真正净土极乐的世界。所以真正净土极乐世界讲的就是我们怎么样早日把我们的无明去除掉，让我们的心逐渐的恢复清净。心清净，佛土就现前。心净，佛土净。所以极乐世界在哪里？你不知道的话，就远在他方；如果你了解的话，极乐世界就在眼前，就在当下，就在遍一切处。所以真正净土的核心就是心净，清净的净哈，心净，佛土净。你的心清净了，净土就马上现前，不是等来生来世啊。包括生命的实相，真正的生命实相是没有死亡，没有死亡啊。真正生命实相那是不生不死，问题是这个很深，所以你要认真的去探讨，认真的去闻思，有正知正见，你才会真的了解生命的实相，不生不死。如果你不了解生命实相不生不死的话，你会对死亡产生很多的恐惧，然后很多的修行就是要准备死亡，很多的修行就是在准备死亡。这是因为观念之间不正确，所以导致用错误的观念在运作啊。所以佛教八正道，你看啊，你要从苦海迈出离苦海，来到解脱，来到所谓的涅槃彼岸，来到所谓的净土，那个就是要透过八正道的闻思修。那八正道第一个阶段是什么？第一个阶段是什么？以什么为首？八正道。正知正见正见正思维。对。八正道是有次第有步骤的哦。第一个就是以正见为首，修一门深入用功，或是练一心不乱啦，修定了，那是在最后边的阶段。正定是排在八正道的后边。所以佛陀跟我们引领的出离苦海的第一个步骤，你要听闻到正法。听闻到什么是正法？真的，大家要有善根福德因缘，你才能够听闻到真正出世间法的正法。那你听闻到正法之后，你进一步要去正思维，要去求真求证，那你才能够真正证悟到、体会到什么是真理，什么是实相，那你才能够逐渐把我们的错误的观念之间校正过来。整个闻思修就是来到自净其意，净化我们的意根，也就是校正我们那些错误的观念之间。如果我们用错误观念之间运作的话，我们就会很自然的产生贪心啊、嗔心啊、我慢啊、自卑啊，那是因为我们的观念之间错误。所以如果修行方法不正确的话，你就是不断的在那里对治贪啊、对治嗔啊。我怎么又会嗔心？明明我不想生气，怎么又生气？很多人就一直在那里对治贪、对治嗔，或是想生气，然后就把它压下来，要忍下来。这个都是在治标。那智慧型的佛法
是我们要静下来去解析，我为什么会起贪心？你要找出根本原因。那这个不是，因为它也是有很多层次的，不是哦，吾日三省吾身哦，反省反省哦，这样就够了，那个是很肤浅。因为你为什么会起嗔，你要深入去找出原因。我为什么会起贪？我为什么放不下名利？你要深入去看，要深入去找。所以12缘起12缘起，那就是佛陀他以前在成佛的过程、大彻大悟的过程，去找出那个痛苦的根本原因。12缘起都是在帮助我们找出痛苦的根本原因的。那这个不是用某个法门一门深入就能够解决啊，这是要真的你要去静下来，然后如实面对我们自己，去找出痛苦的根本原因。为什么会有贪心？为什么会有嗔心？为什么心量狭窄？为什么我内心会不安？会惶恐不安？为什么我会怕死？这个都要静下来去面对，去找出根本原因。那整个佛法，佛陀讲经说法，就是协助大家，你要去了解，你真正去了解，有了正见，然后去求真求正，去实修实证，你才会真的证明哦，确实真理实相就是这样。那这时候你的忧悲恼苦、贪嗔痴才会真的逐渐的净化止息，你才会真的从无明的世界醒过来，你才会真的出离苦海。所以原始佛法正法时期，佛陀讲的都是协助大家这一生这一世就能够来到安心自在，这一生这一世就能够逐渐的出离苦海，都是很实际的所以希望大家在我们通密法师的引领之下，大家能够逐渐的能够走上智慧型的佛法，把真正佛教里面的珍宝要挖出来，学到佛法的真精髓把正法时期的法，我们要现在就把它实现出来，你这样才能够真正为法做见证。那这个不是为某个人在修，不是修给佛陀看，不是修给某人看，而是当你走在真正智慧型的佛法，走在真正的正法上面，你这一生这一世你就很受益，你会越来越快乐，越来越安心，越来越有慈悲心，越来越能够开启高等的智慧。一方面你受益，一方面你会把这一种高等的心灵品质，把慈悲大爱之心，把你的智慧来为众生、为大家服务。这时候就是所谓的行菩萨道所以佛陀是希望我们大家要不断先精进用功，开启我们智慧，进一步来为众生服务，行菩萨道。所以走在智慧型的佛法，绝对不是自私自利的，绝对不是小乘的，而是真正对我们的生命负责，也对众生负责。我们讲话，我们对我们的生命负责，我们也对众生负责。不要讲一些不切实际、不负责任的话，然后都把它推给那是祖师大德讲的啊，那是经典讲的啊。我们要真的为我们生命负责，为众生负责那走在智慧型的佛法，真的我们本身受益，自利又利人，而且可以把正法时期的佛法把它彰显出来，利益更多人。好，晚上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感恩师父这个我也说师父对我说的话都是对我的鼓励这个我愿意和大家共同把我们个人融入到师父的这个法流之中，
啊，这个没有任何一点一滴的自私自利，我们去走这样一条道路。这个从今后来讲呢，我也一定要克服自己，我不是要仅仅是给大家说什么，我一定要以实际行动去净化自己。我向大家承诺，是吧？这个我一定要从师父的教导当中，是吧？师父告诉我们要破除这个二元对立。那么他在生活当中的体现，只要是有生活矛盾有烦恼，人与人之间哪怕有不愉快等等的一切，是吧？都是我们没有破除二元对立。所以说从这一点来讲呢，是吧？我过去做的都因为没有智慧，做的都非常不圆满。无论在社会方面呢，还是在我们佛法内部这些方面呢，是吧？我一定要去，是吧？只要出现问题，我一定要自己去好好的思考。只要有问题，有哪怕一丝的失落、伤感，那都是我自己的问题，没破除二元对立。所以说我在这方面，是吧？我们和我们大家共同的一定要去走一种真正的解脱之路，一种智慧型的佛法。在这条路上去好好修测。阿弥陀佛。解脱道的一些课程，大家陆续要下功夫去看里面真的蕴藏，不只是蕴藏佛教的宝藏，也蕴藏宇宙的真理实相宝藏。当然，佛法的核心就是讲宇宙的真理实相。那最重要是，那里面是帮助大家开启我们每个人的无尽宝藏，开启我们每个人的无尽宝藏，让我们能够过得安心安详，开启高等智慧。所以希望大家把智慧型的佛法实现出来，利益一切众生，让正法久住。OK， 我们大家一起来哈。苦的光碟呀。师父的光碟那个结合那个光碟天非常这个生动以后咱们在这方面不但我们要去好好看，然后把它分享给我们周围的大家。好的 DVD 你们需要那都可以联系尽量会有人发心来供应跟大家结缘。那如果你会电脑的，你可以上网上网来下载，来线上观看，土豆网、淘宝网，还有新浪网，好几个网路都可以看到解脱道的资料。你打入解脱道学院，或是空海法师，或是打入一些像阿含解脱道次第，或是心灵成长、世事本无碍，你只要最简单的你打入空海法师，然后你就可以搜寻到很多的资料。那所以你会电脑的话，你可以从网络上线上观看，也可以下载。那也可以跟台湾或是大陆这边的我们的解脱道的本身的网络来连线，来收集下载资料来观看所以现在很方便。那你需要 DVD 的，请联系，我们也都有资料跟大家结缘。再来就是，如果你有现在新式的这个那个行动电话苹果的这个苹果牌的这个行动电话的话，那一样，你现在到哪里你都可以下载到解脱道学院的这些资料你这个就是现在把固定的网路现在变成行动的网路，你到哪里你都可以收看，都可以下载很方便。所以希望大家好好的珍惜，只要你愿意学习，愿意虚心学习，愿意成长，诸佛菩萨、龙天护法都会协助你去得到更多的宝。好，这是我提供我们的作风让大家参考了像你们刚才你们在从门口那边这样排队列队欢迎，当然这个是很好，这是你们的诚心诚意嘛很好。那但是我看到大家手上有拿香，
你点香。一般佛教来讲，认为说这是一种诚心，一种诚意哈。不错，我知道这是你们诚心诚意的一种表现。但是以我个人而言，我是觉得不点香更好，因为不点香，我们不会污染我们修行道场的空气，能够越少越好。所以像我们在台北，我们北投那边道场，原则上我们尽量不点香，除了大殿里面那个需要的早晚上个香，其他时间我们不点香，而且能够越少越好，因为香它散发出来的空气，对，比如说我们如果要在这边，比如说了哈，如果我来主持禅修的话，我们要在这里打坐的话，我们里面通通不点香，也不要用蜡烛，因为香跟蜡烛它会就是这个香出来的味道对我们人体并不好，并不好。不要以为说哦，这个点香它可以帮助我们打坐，帮助我们心稳定，不是这样。最好的空气就是没有污染的空气。我们这里的环境非常好，我们这里充满了芬多精，充满了新鲜的氧气。我们要大口大口的吸大自然的新鲜的空气，这是最好的空气品质。那最好的香是什么香？对，用我们的心香来供养佛，供养众生。也希望下次来，你们能够把你们的心香跟空海来分享。OK？ 好。制作香方面，很多它都会加入很多的化学物质。所以在台湾都有做过这方面的研究，这个香你点多点久闻久的话，对人体并不好，甚至它里面有很多的是致癌，会产生癌的这种物质。所以在台湾都逐渐的倡导尽量不点香。这个不是说那我不点香就对诸佛菩萨没诚意，不是。所以这就是智慧型的佛法。佛陀跟我们讲。戒定真香，那最珍贵的就是我们的心香。五分法身香，我们的智慧，那是最高的香，把我们的德行，呈现出高等的心香来跟众生分享。当然，如果说我们对世间法一些方便方面需要点的时候，我们可以看情况来点，但原则上能够越少越好，让我们这里的空气品质越好，住在这里的常住大家越健康。好，这是跟大家的做一个勉励的哈。不好意思哈，这个本来到一个道场是不应该讲这些。如果我到其他的道场，我不会讲，但是因为通明法师他很诚心诚意希望也就是说他很虚心学习，他很柔软心够，很诚心诚意。那我觉得你们有这么好的因缘，所以有些方面能够让这个道场越清净，让这个道场品质越好的，让这个道场能够充满智慧佛法，那这样的话，我就可以直接来跟你们回馈。跟你们做一些分享，好。跟道场我不会讲这个，但是，就是说，当然我是尊重他们。那如果要来主持禅修的话，就必须讲明，在禅修的场地，不要点香，那是最好，大家可以吸收到新鲜的氧气、空气，那是对身体才会真正的健康。那有的人跟我说那跟诸佛菩萨沟通，那不是要点香这样才能够沟通吗？那是一般人的认知啊。真正你要跟诸佛菩萨沟通，用你的心，用我们的心，心诚就会灵。你的心，你清清楚楚的听到，诸佛菩萨就会听到。诚心诚意，好。